今天我们要聊的是暗蓝之月，他的替身使者是个浑身腱子肉的假船长。为什么说是假呢？因为真船长早就被他丢进海里喂鱼了。暗蓝之月在海里是无敌的存在，本可以轻松收割成太郎他们，然而他却因一时张狂，掐掉成太郎的华子，结果惹怒了成太郎，被成太郎一顿欧拉。那么成太郎是如何发现这名假船长是替身使者的呢？在船长抢走成太郎的华子，并在他的帽子上熄灭烟火后，成太郎编造了替身使者吸入香烟鼻头就会浮现血管的虚假情报。很显然，普通人根本都不知道替身使者这个词，就跟那小女孩一样，只会觉得莫名其妙，更不会去摸鼻头。就这样，暗蓝之月船长暴露了身份。接下来我们说说他的替身暗蓝之月。这替身名源自塔罗牌大阿卡那牌的18号，代表着对未知世界的恐惧。他长得像鱼人，全身裹着浅蓝色的滑溜皮肤，肌肉那部分还有暗蓝色的鱼鳞，扁平脑袋上长着2对眼睛，还有暗红色的斑纹，背上和腿上是又大又锋利的鱼鳍，关节的地方还有能自由开合的鳃。暗蓝之月在陆地上的战斗力一般，但是在海里甚至可以在面板上压制白金之星，可以说是非常厉害的水战替身。暗蓝之月有2技能，一个是能通过接触在对手身体表面弄出特殊的藤壶，这藤壶会不停吸收附着对象的能量，还会不断增多，既能限制对手行动，又能加快对手体力消耗。另一个技能跟他的脚蹼有关，那脚蹼就是比螺旋桨还锋利的水中利刃，他的大招是在海里制造漩涡，让对手逃不出去，漩涡里全是锋利的鳞片，持续消耗敌人血量。暗蓝之月在水里确实强悍，当时那5个人里，也就白金之星能跟他比划比划，其他人根本应付不来。只能说暗蓝之月运气太差，非得招惹成太郎。在暗蓝之月布下的天罗地网里，白金之星优秀了一把神操作，他把力量全集中在指尖，使出突破攻击范围的技能流星指刺，一下子就掀开了暗蓝之月的天灵盖。这一代号称能团灭对手的替身就这么凉了。